Hello， 各位朋友好，我是总为您介绍《非读不可》好书的作家郑匡宇。今天要为各位朋友介绍的是这一本《脱颖而出不迷惘》，是由程志恒老师所写的哈。它的副标呢叫做《写给网络原生世代父母的教养书》。哎呀，这本书呢，我真的觉得是太重要了，而且是及时雨啊。这本书呢，非常适合家里有孩子的父母来阅读。那么我自己在读这本书的时候呢，也是不断的在思索啊，就以我自己在面对孩子的时候，我到底该如何让他去使用这些网络的工具或者使用手机呢？说到这个网络成瘾这件事情啊，我跟各位朋友说，我不觉得这个网络原生世代才需要看这本书，才需要被这本书解救，应该是我们自己啊都需要被这本书解救。因为大家扪心自问啊，你一天到底花多少时间在使用手机呢？你是不是也像我一样，每天晚上睡前一定是看手机里头有没有还有哪些没有读的讯息，有没有突然进来的讯息，有没有哪些事情是你突然想到你就想要上网搜寻一下，有没有哪一部影片你觉得还没追完要赶快把它继续看完的呢？而且你在工作的时候是不是也不时的哈都会低头看一下手机，是不是又有新的讯息进来？那么即使你今天是休假，是不是也是比如说在开车出去的时候等红绿灯的时候，你也会忍不住想要去看一下有没有新的讯息进来，或者你想要抓紧时间再多看一则笑话，多看一篇文章，多看一个影片。各位，开车看影片是非常危险的，千万不要看影片。那么我要说，如果你也有这些不自主的这些行为，会去滑手机啊，想要看网页看讯息的话，你自己本身可能就已经是网络或者3C 产品上瘾的族群之一了。那么如果像我们成年人父母都没有办法控制自己的话，你要怎么控制小孩？你要怎么样让小孩学会自我控制呢？因为父母啊，我们是小孩子的榜样，小孩子很容易啊，看着父母怎么做他就跟着怎么做。如果你自己都手机成瘾，都网络成瘾，那么你在教育小孩说你不可以使用手机，你不可以这样子依赖3C 的时候，你觉得孩子会听你的吗？孩子一句话，哎，为什么你可以我不行，你可能就没有办法回答下去了，这个教养就出了问题了。所以陈志恒老师呢，在这本书里头跟大家分享了非常多跟孩子沟通的方法，或者是如果孩子不可能不使用手机的话，我们能够怎么样给他进行一些规范还有引导，让他把手机或者是网络不单单只是所谓的玩具或者是会上瘾，而是能够妥善的做好所谓时间的管理，也就是他使用 3C 而不是被 3C 所奴役。我想这会是我们的这些做父母的希望能够带给我们孩子的。在这本书中呢，陈志恒老师不断强调三个我非常认同的重点，这三个重点分别是：第一，3C 是网络工具，它不是玩具；第二，网络使用的自我控制能力需要从小培养起；以及第三，有品质的陪伴是最终解放啊。那我自己在跟孩子沟通的时候啊，其实我现在是这样子的哈，我们不得不承认，有了网络，有了手机，的确他在查非常多讯息的时候是很快的。举个例子，我们小时候遇到一个字不会写，是不是都要查字典？那查字典是需要花时间的嘛？现在你只要拿起手机来，如果这孩子更小，他只知道这个字的发音，他不知道怎么写，他只要用 Google 语音讲说，比如说上瘾，哎，立刻上瘾怎么写就出来了嘛，于是他就开始上瘾，他就会写了。比起我们过去传统的方式真的快非常多。那既然我们从这种小事就可以知道网络 3C 它是非常好的工具的时候，我们就应该要去多多去使用，去开发它这种工具的功能，而不是让小孩只是沉迷于网络里头的游戏这个东西。那么说到游戏啊，陈志恒老师呢也提到，
游戏之所以这么好玩，各位，它背后都是经过设计的。比如说，它有所谓的奖赏机制啊，它有所谓的群聚陪伴的效应啊，它的回馈是非常及时的。所以我们平常在教养或者老师在教学的时候，如果也能够把游戏的概念带进去的话，相信我，你的这个教学一定是非常多学生喜欢的。那么如果有点困难的话，我们也要让小朋友在这个成长的过程之中啊，是能够懂得自我克制，或者是我们能够去妥善的引导他，让他在使用这些3C 的时候是有所限制，慢慢的培养出他自我控制能力的。那我跟大家举一个我自己的例子哈，我现在呢要教小孩真的是不容易啊，这个因为亲近造成轻视嘛，是不是？而且我虽然自己英文还不错，我想要教小朋友英文的时候，常常也会遇到困难，就是他可能不愿意学，不想学啊，那你要想办法去鼓励他，激励他嘛。哦，所以我现在在教他英文的方法，常常用的就是说，好，你呢，如果跟我读了10分钟的英文或者20分钟的英文，那我就让你看10分钟的手机影片。哎，这也是一种哈，让他知道说他使用手机呢，它是有时间限制的，他必须要做了某件事情，或者是比如说考试成绩很不错，他才可以换得相应的。也就是说，所有的事情都应该是去努力得来的。那这样子让他对于使用手机这件事情，他有一定的规范。那我们在跟孩子沟通的时候也是啊，你呢一定要把规则立下来，并且呢去确切的执行这些规则。在沟通的时候，你可以用比较温和但是坚定的方式来协助孩子达到这种未来啊对于3C使用产品的自我控制。而刚才说到的第三点非常重要啊，其实孩子他上瘾3C 这件事情，你不要以为是对于3C 产品上瘾，他一定是对他背后的某一个东西上瘾。那是什么呢？各位，其实可能就是爱啊，陪伴啊，或者是所谓的被尊敬，感到很骄傲尊荣的感觉。大家想啊，在现实生活中的确是不是有很多这样子的孩子，他呢在学校可能同学都不理他，他是那种被欺负被霸凌的对象，但是只要他电动打得好，他在网络上可能就是人人称羡，人人都想跟他称兄道弟，或者甚至崇拜敬仰的孩子王啊。所以他会因此而想要脱离逃离这个现实的世界，沉浸在网络游戏里头也是无可厚非的。那我们不要让孩子真的走到这一步，我们及早一点在平常生活里头就让他能够感受到这种被重视啊，被关心啊，那他自然就会减少他对于手机的依赖还有使用。所以这本书里头呢提供了非常多在教养孩子的时候，或者跟孩子沟通的时候，面对这种网络还有3C， 你应该怎么样跟孩子沟通，并且有所谓的规范。我希望每一个人呢都可以入手这本书，不管你有没有孩子，让你自己在现在这个时代，在这个没有办法脱离3C， 没有办法脱离网络的时代，依然能够有一个非常坚定的原则还有想法，让3C 还有网络为你所用，而不是被它所奴役。我是总为你介绍非读不可好书的作家郑匡宇，为各位隆重推荐这本陈志恒老师所写的《脱颖而出不迷惘》。